事实证明，吃完杨紫的红利后，李现又回到了自己的怪圈。近日，杨紫的新剧《长相思》再次迎来大热。剧中，杨紫、邓伟、谭健次、张晚怡等人组成的多对 CP 都非常好。这些男主角似乎是利用杨紫的名气，将自己的人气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或许如果换个演员来扮演女主角，他们就不应该这么受欢迎。这不禁让人想起杨紫和李现一起主演的电视剧《亲爱的热爱的人》。剧中两人的 CP 感也十分甜蜜，因此李现也被称为现任男友。其实单从外表来看，李现似乎并不属于那种英俊潇洒的硬汉，也不是那种充满青春气息的阳光奶油小生类型。所以市面上的大部分角色似乎都不太适合李现，所以李现的演艺之路走得并不顺利。而且一开始，家里人似乎并不希望他从事文艺工作。在传统观念中，男孩未来从事的职业大多是工程，所以李现的父母从小就朝着这个方向培养他，大意是学好数理化，走遍天下都不怕。当然，李现小时候还是挺听话的，学习也很刻苦。不过和规划的发展路线有些出入，因为李现的专业似乎并不是学好数理化，所以李现高中时的成绩并不理想。高考第1年，他被定位为工科男，但他没考上。看来他就是在那个时候下定决心要行动的。经过几番挣扎，李现最终决定复读，放弃了父母的工科男生计划，转而攻读文艺男生。备考的目标也是北京电影学院。没有经历过重复的时光，就很难理解重复的日子是多么的艰难。幸运的是，李现活了下来，最终凭借自己的努力考入了北电。而且，李现和杨紫当年是同学，这段关系在《韩商言》和《童年》两个角色走红后也被频繁提及，大家也会比较同学的发展。比如杨紫从小就演戏，而且是童星出道，后期的资源也算不错，所以她的发展也算是比较顺利的。但作为演员，李现就没那么幸运了，出道几年一直不温不火。但庆幸的是，李现比较能忍耐脾气，终于迎来了自己事业的巅峰。虽然也算是主演之一，但是那些被陈晓这样的男主角压垮的人，似乎并没有表现出多大的能力。而且这个角色的人物设计也很平庸，没有什么突出的特点，长相也不帅。所以播出之后，李现并没有因此而事业受到打击。但同年，李现、张若昀、焦俊艳主演的电视剧《法医秦明》让观众真正见到了他。这部剧虽然也有张若昀担任女主角，但是却挡不住李现的光芒。看来是从林涛这个角色身上找到了表演的方法，又或许是林涛搞笑又可爱的性格，让李现纷纷效仿。总之，这部剧之后，李现的人气就打开了。随后的剧集都获得了不错的反响，尤其是李现还主演了电视剧《河神》，题材和定位都比较新颖。在这部作品中，李现虽然是男主角，但他并没有一味地表现自己的帅气和高高在上的气质，或者个人的英雄主义，而是表现出了一种敬畏。李现饰演的郭德友精通水。民国时期，天津经常发生水灾，郭德友带头成立小队，解决水中的一些怪事。此前，李现的演技一直是褒贬不一，因为总听说学校里的老师和同学都肯定李现的专业水平，但并没有看到他有什么出色的作品。直到《河神》这部剧播出，观众们才看到了李现专业的演技，似乎也感觉李现想要往实力派演员的方向发展。毕竟这个人物实在是不算高富帅。当时李现正处于上升期，粉丝们都觉得李现终于熬过来了，但是他已经很久没有宣传新作品了。后来有消息透露，李现走红后就被针对了，对方是一个比较有权势的高层领导，他直言要让李现提供一些服务，他必须遵守他指定的规则。当然，娱乐圈的水很深，他们可能在这里面比较敏感。接到通知后，李现立即意识到不对劲，立即拒绝了。也是在这之后，李现迎来了封禁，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机会再去找他了。之前发生火灾后，周围的工作人员也与他保持着敬重的距离。看来在娱乐圈中，
不仅女明星会遇到潜规则，男明星也必须时刻保持警惕。李现并没有为了自己的理想弯腰，他要面对的是事业上的大低谷。不过，李现还是成功主演了电视剧《亲爱的亲人》，搭档老同学杨紫，出演霸道小总裁韩商言。剧中的韩商言是一个不善言辞的直男，一心扑在事业上。对于爱情，他似乎从来都没有很开悟过。而当我遇到童年的时候，就是一见钟情。那时的童年还比较年轻，因为智商很高，所以跳级去读了大学。因此，剧中的人物设计是一个30岁的直男青年和一个纯真的女大学生之间的爱情故事。这样的搭配，比那个爱上我的所谓霸道总裁还粉。看到他们在一起的照片，谁都忍不住笑了。所以播出之后，两人的 CP 也是非常受到观众的认可。当然，这也是两人的功劳，角色塑造也比较成功。当时两人的合作也是被大家讨论的，因为杨紫出道以来人气一直不错，明星地位自然比李现高很多。作品播出后一炮而红，不少观众也认为李现是在杨紫的眼里。虽然电视剧比较成功，但很多人认为是对方的流量和影响力让这部剧火了。对于李现来说，这应该算不上是一件幸福的事情。但不管怎样，有了人气，就应该获得更好的资源。这段时间，李也经常上综艺节目，圈粉无数。就在大家都觉得李现这次稳定了的时候，他似乎又开始走下坡路了。大概在李现的心里，他从来就没有想过要发展成为一个偶像明星，或者说他不想当一个花瓶。所以在演戏的角色选择上，我想尝试一些不同的角色，但似乎结果并不理想。在韩商言这个角色的热度走低之后，李现并没有选择出演类似的角色来巩固自己在粉丝心中的地位。相反，他扮演了一个完全不同的角色。在电影《到来之谜》中，李现再次担任男主角，并出演了剧中的赵小龙一角。这个角色看起来比较接地气，与之前光鲜亮丽的角色不同，赵小龙只是一个来自小镇的年轻人，而且这个角色性格更加多变。可能是当时的李现对角色的把控不好，以至于电影上映后反响平平，甚至受到了很多批评。但李现却趁热打铁，与偶像小生陈立农搭档主演了电影《赤狐先生》。这部电影整体基调比较超脱，所以对演员的表演要求也比较高，需要超脱但又得体。可能是因为陈立农之前没有表演经验，李现这次也没有领衔主演，因此这部电影也让观众兴高采烈而归。几部作品的成绩接连遭遇滑铁卢，让李现的人气逐渐下滑。毫无疑问，李现的转型似乎并不成功。后来李现获得了金扫帚奖，专业的演技得到了观众的评价，这对李现来说是一个不小的打击。或许他也意识到自己规划的职业发展路线似乎并不适合自己，后来似乎投奔了杨天真。杨天真也算是娱乐圈经纪人领域的领军人物。对于演员、明星的发展，他仍有自己独特的见解。也正是在杨天真的改变下，李现逐渐转向流量明星的方向发展。以本身的颜值来说，李现还是适合走偶像路线的。在《道有风的地方》中，今年加入刘亦菲，李现饰演谢志尧，一个小有成就的小镇企业家。对于职业发展，他有自己的想法，努力帮助父母发展，为家乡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努力，有脑子有勇气，从大都市回到家乡发展事业。不仅可以打理家里的琐事，还可以安排事业发展中遇到的大大小小的事情。虽然他不是一个在金碧辉煌的办公楼里指挥千军万马的霸道总裁，但他也是一个魅力十足的小镇企业家。而此次与神仙姐姐刘亦菲搭档，李现的再次登上热搜，再次迎来事业的突破。看来事实证明，一味的努力也是错误的，只有朝着正确的方向努力，才能取得成功。李现出道以来，事业发展几经坎坷，对于自己和喜欢他的粉丝来说都是非常煎熬的。看来他的职业生涯一直都有一种奇怪的现象，大火过后总会有一段沉寂期。